Hello，大家好。这一节课呢，我们来学习这个冲孔样式工具栏的使用。这一个呢是用来绘制一个冲孔图形的啊。我们来看一下。首先，这个工具栏呢，我们可以在这边上面这里右键点击这个冲孔样式来进行打开。这一个呢，我们来看一下怎么使用。首先呢，我们点击这个新建一个冲孔图啊，也就是一个冲孔样式。我们比如说我们要绘制一个圆形，那我们可以打入它的名称，然后我们点击确定。这样呢，在确定之后呢，它会跳出一个这个坐标啊，就这个冲孔样式的这个坐标，这个不是线来的，这是坐标线来的啊。然后呢，我们在画的时候呢，可以点击这一个这个新线，这个呢就类似于这个功能的使用，但是呢，画冲孔一定要使用这个功能，用这个是没用的啊。这个画出来是造型线，这个是冲孔线来的。我们要画一个正圆呢，可以看到呢，它本身就是个圆，我们是可以吸附的。吸附的时候呢，它其实这里也有格子我们可以打开来看一下啊，跟之前一样，它也有格线的。可以看到呢，在这几个位置呢都有一个格线。那我们在吸附的时候呢，当然这个只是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不用它啊。所以我们可以按住 Shift 键不放，然后来画这一个。可以看到呢，我们可以很轻松的呢画出一个正圆，这是画一个圆形。那如果画完之后，我想切换成其他的，就可不可以呢？当然，它这个画线呢，跟我们这种画线功能一样的，也是可以通过移点、加点跟减点来实现的。这是这一个功能跟这个一样，所以不用再去重复讲啊。那它在画这个线的时候呢，也可以选择画这个直线还是曲线的，这里也有啊。这个弧线就是这种有曲线的弧线，这个是直线。比如说我要画这个直线，那我们一开始就可以选择连续性为直线，然后来画这样画出来是一个直角线来的就是这一个。然后这里呢也有一个叫做接受性新线条的功能是一样，也就是说完成这个之后我接着再去画，就是这一个。然后同样也有复原跟退出，所以功能跟这个是一样的啊。好了，这样我们先把这个给删除掉。那如果我已经画出来之后，我要切换为一个直角线怎么办呢？我们可以在这个线条上面右键点击使之成为直线，这样就切换到这种直角线了。之前我们这种线是在属性里面切换嘛，其实它没有它就直接在这边右键可以切换曲线和直线的，这是这一个。然后这里呢还有一个关闭线条跟开启线条这两个差别是什么呢？就是说呢，像这一个线其实这边有一个接头位置的，如果我们把它开启的话，就是现在这种状态，两个节点可以分别的去修改的。如果我们把它关闭，比方说我把它关闭起来，这个时候呢，我们在修改的时候可以看到呢，它也是两个点，但是始终呢，它都会把这个地方作为一个闭合它始终是闭合的这个线，这就是这个开启跟关闭的两个功能。那如果我再开启的话呢，我们还可以再点击右键开启线开启线条。那这样呢看到呢它又被开启了，这是关于这个开启和关闭。总之关闭就是把这个线条封闭的当然也有这个编辑节点，那操作方式跟之前的也是一样，这里就不重复了再往下面呢还有复制线条，就说我们把这个复制一条线，复制之后呢等于就多了一条所以这个跟线条的功能呢几乎是相同的。再往下面呢就有一个对应某线条镜像，这个类似于我们这里面的这一个以一条直线镜射线条，但是呢它不同的是不用先有一条线但是右键点了这个功能之后呢再去画这条线，而且这条线是没有的，它是只是一个轴线，它把它按我们刚才画的这个轴线呢给镜像出来。除了这个之外呢还有一个就是水平镜射跟垂直镜射。那这个线呢因为水平跟垂直没有意义都是一样的，所以我现在这边呢就画一个这样的线在这里来给大家讲解一下。比如说我要进行一个水平镜射的话呢，我们可以右键点击这里有一个它这个翻译是反的就是说这个是用也不能叫反，就是说这个是使用垂直的这个中线来镜射的就是这一条垂直的中线。那如果我们要水平的中线呢，就使用这一个就有3种镜射，跟这个是差不多的，只不过它多一种垂直镜射这是这一个。那这些功能呢，在我们右键这里的功能呢，在上面这里都有我们一一对应一下。比如说我们刚才改成直线跟曲线呢，是在这里操作的
那关闭线条跟开启线条是这个里面操作的，复制线条呢是这一个，那净色线条呢是这几个，所以我们在右键操作也可以，在这边也可以啊。除了这些之外呢，这里还有一个画出冲孔图，这个类似于就是说呢，点一下它会最大化帮我们放在这里来，或者是说呢，我如果是这里有一些造型线，我切换到这种模式下面，这里大家注意啊，如果我没有这个线条的话，这边是不显示的，是没办法切换回正常的这种界面的，所以你得有这种造型线啊。那这个时候我们如果点击这个呢，它就会把这个重画出来，就是刚才的那个界面被清空掉，然后把这个画出来，并且最大化显示在中间啊，就是这一个功能。前面这里呢还有一个，这个叫加入冲孔啊，这个呢我们之前讲没用啊，现在我们再来讲，因为我们这里已经有个正圆了。比方说我现在要画一个人形的，那人形跟这个正圆是差不多的，所以我就可以直接在这边新建一个，比方说这个叫做人形的啊。那我在画人形的时候发现呢，就是说呢，我以前有个图形是跟这个差不多的，只要稍微改一下就可以了。那这个时候我就不用自己再去画一个啊，所以这个时候就可以点击这个加入冲孔，加入以前画好的一个，比方说我们现在只有一个嘛，所以选择这个正圆，确定。加进来之后呢，我们给它做一个修改，比方说把它改成这个直线。那这样呢，我们就很快就把这一个人形给完成了，这样就有2个了。这就是这个功能的使用，它是把以前的一个拿进来做一个修改，作为这个新的这个来使用啊。这个呢就是这个工具条的一个功能的一个操作。这里呢还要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说呢，其实呢我们在画这种图形的时候，相对来说呢，这个功能是比较少的功能很少，它不像这个线条一样有很多的辅助功能，所以有时候我们要画一个东西啊，比方说我想画一个花瓣出来。那这个基本上就是完成不了了，对不对？你怎样能在里面画一个标准的花瓣出来呢？或者说一个多边形你也画不出来。其实来说这个呢，我们给大家讲一下怎样去在这里面去实现一些我们一些比较特别的一些图形啊。我们其实可以使用这一个线条的功能来辅助来画的。比方说我现在要做一个6边形的，或者说五角形的，我们可以怎样呢？我们可以使用键盘上的 N， 就是图形键，或者是点这一个这个是快捷键是 N 嘛，这个样式。比如说现在我要画一个五角形，那我在这边呢直接做一个五角形之后呢，确定点出来，这里大家要注意啊，就是说我们要吸在这个中间，所以也可以按住 Shift 键把它放在这个中间。它这个比例跟这个里面的这个冲孔的比例是不一样的就是说可能我们这个是10毫米的嘛，但是冲孔里面的比例呢，其实冲孔没有比例的，它是使用这一个，到时候我们后期再去设定比例的，所以跟这个没关系那比方说我把这个人形改成这个五角形我就不要人形了。这个时候我们把这个五角星呢，可以把它放大，做一个缩放，把它填满这个尺寸。在做这个冲孔图的时候，大家一定要注意，一定要填满这个，就是说你起码要占到整个，或者是占到一半。因为到时候我们后期去设定它的一个尺寸的时候，就是说这个它设定的是这一个坐标的尺寸，比如说我到时候这个正圆我设定它直径是5毫米，它指的是这个正圆这个坐标为5毫米。如果你这个画成这么大，离这个边很远的话，那你这个5毫米你也不知道这个是多大的。所以我们在画的时候一定让它到头你要测量的位置要到头，或者是到一半，这样呢。如果你到一半的话，5毫米，到时候我就设定为10毫米，那就是5毫米了这个跟大家讲这个呢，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些东西，就是说，因为我们画冲孔肯定是有参数的，或者是有一些标准图形的这个大家一定要注意。那我们把这个缩放呢，可以把它切换到这一种，边节节点模式的这种模式下面那我们可以按住键盘上的 Ctrl 加上 Shift 不放，然后呢来缩放。这样是以中心的等比例缩放的，那我们就可以把它定为这样这就是关于这一个的一个缩放。当然来说呢，这个中心其实当时也是不对的它没有在中心，所以我们一定要把这个黄点选中之后，把这个黄点呢按住 Shift 键把它吸到中心，然后呢再来做缩放。这样到时候呢，我们等于说呢，这个尺寸指的就是这里到这里的是一个尺寸是多大，就是指定是这里的。当我们有了这条线条之后呢，我们再来画线呢就比较方便了
我们点住这一个，我们这个时候要画的是直线嘛，我们可以右键直接切换为直线。它一切换直线之后呢，它会在中间有个点的，我们没关系，可以复原。然后这个时候按住 Ctrl 加 Shift 呢，来吸附这个节点来画这个线。所以来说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呢，虽然它的冲孔的线条的功能不强，但是我们可以通过先画好这个线条，然后再来画这个冲孔，可以辅助啊，这样我们就可以完成更多的一些图形。那当然跟其他的图形标准图形呢，我们在那个基础教程里面呢有特别讲了一个实例，就是说怎样去画那些标准的一些图形的啊。然后现在讲的这个呢，就是说呢，除了可以画那些标准图形之外呢，我们还可以用这个比例来设定。这个是关于这个图形的一个使用。那我们再来讲一下，比方说我现在要画一个牙边，这个牙边呢，我正常来画呢是这样子的，也就是说可以说是2比1啊，等于说这是这个的2倍嘛，就是2比1的。如果我要画一个牙边，我想画成3比1，那怎么办呢？那这个时候就比较麻烦了。所以我们同样要使用这个来操作啊，我们可以在这边输入，比如30比10，这个时候就是3比1了啊。然后我们同样点击这个，按住 Shift 键把它放在这里。当然来说呢，这个放在这里也是不对的啊，我们是要离上面一个位置的，所以我们可以按这个键盘上的这个方向键把它摆上来。摆好之后呢，这个时候我们要进行一个缩放，进行缩放的话，我们也是要等比例缩放的嘛，所以我们呢可以呢按住 Shift 键来给它进行一个缩放，但是我们是要以中心缩放的，所以连着 Ctrl 呢一起选中啊 ，Ctrl Shift 把它填满这个里面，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得到了这个比例。但是这个地方是我们可以去吸附中心来实现啊，但是这个线呢，我们当时做的时候呢，这个是个整线来的，所以来说呢，如果我们之前没把它剪断的话，这个时候可以把它再去剪断。剪断之后呢，我们可以给这里呢生成一个中线啊，选错了，开启一下这个看一下比较清楚啊，这一条跟这一条生成，那算了，把这里去掉一下，可能刚才剪的时候没剪到这个中间啊，这里我就不再去重新做了，我直接把这个点删除。等于说我们要的是这一个中心点，那这个时候我们再来画这个线的时候呢，就可以使用刚才同样的方法啊，把它先用这个直线，然后复原一下，按住键盘上的 Shift 加 Ctrl， 我们来画。这个时候经常它会吸不到这个位置啊，这个节点啊，这个没关系，我们画完之后呢，再把它吸过去就可以了。在画的时候很多时候都吸不到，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得到了一个这个3比1的这么一个比例。所以呢，我们在画这个冲孔的时候，是多数时候呢都会借助这一个线条的功能来实现我们这个冲孔这个样式的设计的。那关于这一节课呢，我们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